来到登高，一个小仔把草坪从暗的到亮的灯。常常这登高代表一个庙宇，这也是去跟着登高。参加昨天大秀的。到登高一个小仔草坪，不用到这个山顶地方。亮的你看每个年头就是配合夜幕。
好了，我们不上去了。谢谢小飞侠，谢谢各位朋友下，谢谢感谢你。我听到我拿出我是讲还要唱这首小飞侠，爱买一领，不是爱买一领披风，迄超人的披风有无？下咧，你是啊，爱穿之前啊先套一领，披风有无？啊，飞啊，那个小飞侠，我来那个小飞侠套一个，那个怎么样啊？